老师。我三四年级的班导陈琼英老师，那我那时候有参加合唱团，他同时也是合唱团的负责老师、指导老师，他对我们要求很严格啊，但是知道他是为我们好啊。可是有一次真的很恐怖哦，考试，国小学生要考国语、数学、自然、社会、生活、语文、理、健康教育六科，所以满分是600。那时候班导会负责很多科目，几乎好像全包吧。他觉得他每一题都教过了，所以我们应当每个人都要考满分600。所以他那时候规定少一分打一下，我那时候好像考583吧，就还是要被打17下。我会印象深刻是因为我那时候都从木栅坐计程车到关渡上课，因为我10点下课，关渡那门课是10点半，所以我再怎么快都注定会迟到。所以他前期也不知道我是艺人，然后就常常以那种很责难的眼光看我，就每次都晚到。然后有一次他就受不了，他问我说，你到底有没有想要上这个课的心？然后啪，然后眼泪就流下。然后后来他才知道我是从那么远的地方来，然后出席率又比其他学生高，然后他就明白了，对啊，然后就会愿意指导我很多东西啊。然后他的一些态度也让我觉得，有时候做事情真的是你要能做到这么高，就不要给自己比较低的标准。